人间是第四一之始，听止于耳，心止于服。气也者，虚而待物者也。为道即虚，虚者心斋也。颜回曰：回之谓始得始，时是回也，得始之也，未始有回也，可谓虚乎？夫子曰：进矣，无欲若。若能入游其烦而无感其名，入则明，不入则止。无门无独，一宅而寓，于不得已，则几矣，绝几亦，无形地难。